欢迎收看美食不打烊，大家好，我是洋洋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家常豆腐。首先把豆腐切成均匀的薄片，放入碗中备用，然后再准备一点葱姜蒜，放入碗中备用，再准备一点青红尖椒切片，泡好的木耳配色一起放入碗中备用。准备好之后开始煎豆腐，倒入适量的油，油烧热后把豆腐一块一块的下锅，煎豆腐的时候要用小火，大火容易煎糊，煎黄后翻面，两面都煎黄后关火，把豆腐捞出控油，放入碗中备用。开小火把油烧热，倒入葱姜蒜炒香，放少许豆瓣酱，熬出红油，放入少许蚝油，加一小碗水，放半勺鸡精，一勺白糖，搅拌均匀，倒入煎好的豆腐，炖煮两分钟，最后倒入尖椒木耳，翻炒几下即可出锅装盘。一道做法简单的家常豆腐制作完成，欢迎点评。